你好，今天我想去讲怎么拍视频。最近我帮一家地产代理做培训，就是讲怎么用社交媒体去吸引客户。我说拍视频是最好的方法去引流，人家注意。拍视频的话，怎么拍？我说。你不要想象你好像TVB 一样拍一些非常高的好看质量的影片出来，但是你也可以从你的自身的观察观点哪一方面去拍视频。你可以去拍，比方说你是在半山区的，你可以为每一栋大楼去讲你的感受。这个感受可以是关于财富性的，就是说有什么好处、坏处，在这个财富回报上面；第二，在这个健康上面；第三，或者是人际关系方面，在这个房地产里面、大厦里面做一些评价也可以，或者是你站在消费者的角度里面去拍些，我有3万块的budget，我要去租房子，能不能给他一个 summary，就是3万块在这个区里面，现在房盘的有多少？你每星期去更新，去拍这些视频，你是也是可以的。因为我非常赞同，如果你是用心去拍这些视频，你会吸引同样能量的人聚在一起，因为在拍视频的话，如果你很强调你要卖什么货，人家会非常的抗拒的。你会发现，在很多有些推广一些课程的说，你只有给很小的钱，去投资房地产，然后你的回报是非常的巨大，你听我的课，现在是这个钱的。如果你过2个小时再去报名的时候，这个价钱会不一样。如果你放这些信息里面，你吸引到的人肯定是一些比较急功近利的人，你会吸引到。但是在一个正常的逻辑的情况之下，根本刚才讲的根本是不可能实现。你会令到很多人会抗拒，但是如果你是用心去拍一些视频，讲你的故事，你有机会，你会跟你看你的视频的人，可能有一个连接，可以变成一个朋友，从而就是出口沟通。你变回朋友的时候，你就会很容易去做买卖，因为大家已经有一个信任度在里面，所以我强调的，你要去拍视频的时候，你要拿出你的心去拍，不要老是说我要什么什么产品要推出去，这个人家会感觉得到的。今天讲的拍频的一些秘诀就到这里，有什么可以留言的，再见，拜拜。